位于台中市黎明社区的黎明沟，在黎明社区居民与志工的合力维护下，溪水清澈，绿意盎然，有着独特的生态系统。黎明沟不单纯只是打造水景，为恢复其生命力，将原有的混凝土护岸改为直升缓坡，鱼上游段设置箱涵及种植水生植栽，净化水质，并设置长度约400公尺的全龄化步道。另外，朝阳溪计划因应上游逢甲夜市产生污水及废水的排入，规划污水截流与净水放流设施和水质限地处理工程，增设离间净化改善河川水质。惠来溪系统整治成功统合了台中生活圈，有台湾大道广场、草马运动园区、逢甲大学，台中惠来溪的整治也成为河川能与城市共同呼吸的证据，成为城市血脉。